我是王，在 NBA 名人赛21分钟狂砍18分的中国纪录保持者，并获得詹姆斯2000。对，是我。哎，你看我的桌面。哎呦，他们球队回关我了呢。你看看。哎呀，我的。是我。哎呀，那个21分钟得了18分，对，中国纪录保持者是我。王鹤棣见詹姆斯。哎呀，这个行，这个好好聊一聊。哎呀，这真得好好唠唠呀。这个好好聊一聊。哎呀。大家好，我是王，在 NBA 名人赛21分钟狂砍18分的中国纪录保持者，并获得詹姆斯2000，贺帝。1, 2, 3。对，是我。LeBron James， 耶。哎呦。哎，你看我的桌面，这是我们的40000分先生吗？哎，你看我的桌面，哎呦，你关注他微博了吧，叶哥？关注了。他们球队回关我了呢。你看看，没有。2000。哎呀，不，你没看他见詹姆斯那个吗？就是那种，心脏狂狂跳嘛。见自己偶像真的是那种想，看他给我签名的时候真的是想哭。但我觉得在他面前哭吧有点傻，就不能哭，哭给人留下印象不太好，就没憋着了。哎呦妈呀，那你现在回忆这段的时候是不是也有哭的冲动？就蛮幸福的，很开心。嗯，有，今天也有请到了詹姆斯，让我们掌声欢迎。哎，有请王鹤棣 Let's do Let's talk with you。